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呢，一个连线报道，我们和这个美国之音在共和党大会现场采访的卡拉进行的连线报道，了解一下那里发生的这个一些详细情况。卡拉你好。徐波你好。好，这个共和党全国大会呢已经召开，今天算是第三天了。那么大会召开以来，据你观察啊，有哪些值得关注的重点呢？是徐波，就像你所说的，共和党大会呢今天是进入了第三天。那么前两天呢，我们看到这个大会的氛围是逐渐的热烈起来，而且呢这个共和党选定的总统候选人特朗普，他也是连续两天的晚上都出现在大会现场的包厢观看了大会的内容。那么每次他出现呢，也会引起这个全场的欢呼和掌声，气氛是非常热烈的。看起来呢，似乎是并没有受到太多周六的这个枪击事件的影响。那么我们说到这个前两天内容的重点，那么首先在周一呢是进行了一些党内事务的处理。首先呢是这个通过唱名表决的方式，由共和党代表正式推选特朗普为共和党的总统候选人的人选。那么另外呢，这个共和党的代表呢也是通过了2024年的共和党的新党章。那么其中党章呢也提出了要摆脱对中国的依赖，取消中国的最惠国待遇，逐渐减少关键商品的进口，阻止中国购买美国房产和工业等等这些关于中国方面的内容。那么在这个这就是周一这个大会主要的一些内容。周二的这个主题呢，如果说有什么引人注目的焦点，就是我们看到共和党内是展现出了惊人的团结。特朗普他之前在党内初选中的一些竞争对手，包括 Nikki Haley、 这个 Marco Rubio， 还有这个佛罗里达州的州长 DeSantis， 全都悉数出场表示对特朗普的背书。那么这个大会主题上，美国再次安全也是提到了移民、法治，当然还有应对中国威胁的问题。而且呢，我们看到这个在场外其实也并不平静啊。那么除了这个支持特朗普的游行示威活动以外呢，也有支持民主党的这个民众，他们是来表达他们的观点。那么主要是对共和党方面关于堕胎呀，还有关于这个移民问题上的观点表示反对。那么另外呢，也有人表示说，这个被判34项重罪的特朗普并不符合这个竞选总统的这样一个标准。那么另外呢，安保问题也是备受关注。昨天呢，警方在会场的这个安保区域之外附近的地方是击毙了一名持刀的男子，另外呢也逮捕了一名21岁男子，他当时是戴着这个滑雪面罩，并且背包里有枪支和弹夹。那么但是我们看到在这个安保区域之内，目前我们还没有听说有这个安全威胁的情况。徐波，那么接下来的看点还有哪些呢？卡拉。是，我们刚才说到今天是周三，会议的第三天。那么今天的这个最大的焦点无疑就是落在这个 J.D. Vance 身上。我们知道这个 Vance 呢，他在周一是被正式的提名为副总统的候选人。那我们看到这两天他也是多次在会场内出现。那特朗普在这个包厢聆听与会者的演讲的时候呢，他也就坐在特朗普的旁边。而且呢，我们看到会场周边也是出现了很多他和特朗普的名字在一起的这些宣传品，T 恤衫、纪念品，所以这个两个人绑定的这样一个形象呢，已经是开始深入人心了。那么他将在星期三的晚上进行演说，发表他的观点。那么我们知道的这个他的观点呢，还是非常的保守的，而且提出过反全球化和反精英主义的这样一些观点，和特朗普的这个政策呢，还是相对吻合的。那我们这两天呢，也在会场了解了一些代表对于 J.D. Vance 还有这个川普 J.D. Vance 联手的这些看法。我们看到这个与会代表呢，普遍对 J.D. Vance 的提名的是表示欢迎和支持的。那么他们尤其提到了，就是这个 J.D. Vance 他只有39岁，非常的年轻，这对他代这个选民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另外呢，他们也提到说，这个 J.D. Vance 的政策和特朗普吻合，这也是很大的一个加分项。那么接下来呢，在周四，那么将是会议最重要的一天，那么也是大家关注的焦点，当然也是晚上这个特朗普本人他也会来到现场发表演说，并且是正式接受共和党的总统候选人
人提名。我们看到这两天特朗普出现的时候呢，他的精神状态还不错，但是他并没有做出一些像这个意料之外或者说安排之外的一些行动，所以大家呢也非常的关注他在周四要发表演说的时候他会说些什么。那么可能除了这个党纲中提到的一些像移民问题、安全问题，还有这个对华政策这方面的内容呢，大家可能也想知道他会不会对枪击事件等等这一类的问题发表他的评论。所以这就是接下来的两天里我们会为大家关注的内容。徐波，好，我们感谢卡拉在大会现场的连线报道。下面我回到我们第二个话题的讨论。美国前总统特朗普险遭暗杀之后呢，美国两党政坛出现了近年来罕见的要求冷静和团结的气氛。民主党竞选者拜登总统说，这个国家的政治言辞已经变得非常激烈，是时候冷静下来了，我们都有责任这么做。刚刚获得共和党总统候选人资格的特朗普对媒体表示，他原本打算在共和党全国大会发表激烈攻击拜登的精彩演讲，但袭击发生之后，他完全改写了讲稿，希望借此历史性时刻呢，呼吁全国团结。近年来，美国两党竞争日趋激烈，政治暴力频频发生，民主共和两党能不能借这一次枪击事件化危机为契机，让民主制度更加稳定、更加成熟，美国和世界都在拭目以待。讨论这个问题，我们为您邀请到的两位嘉宾仍然是独立时评人、专栏作家蔡盛坤和美国爱德菲大学文理学院院长、政治学教授王威正。我们欢迎两位嘉宾，也欢迎观众朋友们呢，在收看我们节目的同时踊跃参加讨论。我们将在讨论过程中选用您的问题和评论。我们下半场的时间呢，剩下不多了啊，我这样吧，我们就选一些问题啊来讨论。就是说呢，这个首先呢，我来请教蔡先生，加州的蔡盛坤先生啊，前总统特朗普遭遇遇刺事件呢，把最近几年冲击国会山呢、这个袭击佩洛西住宅、打伤她丈夫等等暴力推向了高潮。那么有观察人士对照不久前的英国政坛变天，保守党向工党平稳移交权力、鞠躬下台，来感叹呢，说美国政治文明似乎不如欧洲，民主制度不够成熟。蔡先生，您简单的给我们讲一讲，您是怎么看这个问题的？美国这几年呢，我们看到啊，它这个社会撕裂非常之严重。民主党也好啊，共和党也好啊，在很多的政策方面呢，它的支持者呢，都是已经呢，出现一种情绪化，并不是一种呢理性的这样的一种呢层面，导致现在两党的候选人也好，或者两党的主要的一些政治领导人也好，在这些问题上啊，都是相当的尖锐，而且是呢彼此之间呢都不愿意妥协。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呢，那就是涉及到大选了、大选的时候呢，那就是相互攻击啊，成为一个常态。尤其是上一次的大选呢，留下了很多的让人疑惑或者是呢有硬伤的地方。因为上次的大选呢，我们到现在为止啊，都是呢共和党有共和党的说法，民主党有民主党的说法，当然呢，主流媒体呢基本上呢都是呢认同于啊，这个特朗普当时呢不愿意交权，而且呢是拖延交权，影响了美国的整个在国际上的这样的一个民主的形象，当然呢，民间可能呢支持特朗普的人们呢并不是这么认为，所以说呢这个问题呢一直到现在，我认为啊还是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没有一个呢绝对的真理的版本出来，包括呢对当时这个1月6号啊发生在国会的这个事件，到现在为止呢，我认为呢现在呢媒体也好，其他的这个时政评论家呀，包括社会界人士对这个问题呢也都是有不同的看法的。好的，那么已故的共和党参议员、备受尊敬的这个政治家约翰麦肯恩，
他临终前呢说过这样的话，大意就是说，历史上啊，共和民主两党虽然也有分歧，但是在国家利益和大是大非面前呢，都还能够放弃分歧，捐弃前嫌，以国家大局为重。但是现在不行了，党派利益高于国家利益，非要争个你死我活、鱼死网破不可。请教纽约王威正教授，您也给我们简单说说，您如何看麦肯恩先生的这段话呢？我想这个前参议员 John McCain 哈，是我很尊敬的一个政治家之一，他的这一段讲话的话，就代表一个政治家的一个高度。这让我想起来，就是说这个政治的话是一时的，但是国家是永远的。那很遗憾的就是，美国的政治，近数十年来的话，由于几个因素，我觉得变得越来越零和化。首先就是说，美国的选举的话，它是间接选举，它是靠赢取这个270个选举人票来当选啊，所以美国总统选出来的话，它并不是全民的总统，而是全州的总统啊。那因为这个跟美国的历史有关系，所以就显现说，那个近几十年来的话，美国的两个主要政党，他们主要的精力都是放在六七个州，照我们的讲法，就是所谓的摇摆州或者是紫州。那这些在这边的话，他们的主要策略是固他的基本盘，而不是说希望说能够向中间选民或甚至向对另外一个政党的这个选民来招手，没有。所以这个增强了这个政治的对立。第二个话是，我觉得美国的枪支实在是太多了，当这个竞选的时候，不免有着比较强烈的批评或甚至于过激的语言，但是如果你有很广泛的这个枪支的话，会使这个政治上的这个利益的话会变得更加的零和。我觉得在这个时候来大家来重新思考一下 John McCain 讲的这种政治是一时的，国家是永远的，很有道理。好，那么特朗普枪击案之后呢，我们就看到哈，出现了一些令人欣喜的积极迹象。两党竞选对手呢，不约而同的都呼吁选民要团结、要冷静，呼吁降低个人攻击的言辞。拜登竞选团队呢，据说还撤下了涉及个人攻击的竞选广告。那么，请问蔡先生，您怎么看这种迹象？会不会让美国竞选向比较文明的一个方向发展呢？我觉得短期啊，应该是非常有利于啊朝这个文明的方向发展的。因为美国的这个选举啊，越来越尖锐，越来越呢呈现一种暴力的这样的一个倾向啊，对美国的民主化进程呢，实际上呢并不是非常有利的这一面。尽管呢我们看到啊，每个政党呢它都有自己鲜明的这些主张，但是啊，总体的还是呢要维护美国在国际社会的这样的一个重要的地位。这次枪击事件发生之后，两党啊，我觉得包括过去啊相互之间攻击的这样的一些政客呢，彼此之间呢都放下了一些呢过去不同的这样的一些意见，愿意呢呼吁呢进入到和解，或者是呢缓解彼此之间的这些尖锐的矛盾。我觉得这非常有利，对下一步的选举，对选民之间呢，尤其是民主党跟共和党选民之间的这样的撕裂啊，也会是有帮助的，这是一个好的现象，好，也是一个好的开始。我们也希望呢，美国成为一个真正的世界灯塔，能够照亮这个全人类，这一点呢非常重要。一位叫罗的这位网友呢，他发表了下来的评论，他说：“确实，现在两党都在呼吁冷静，不知道能不能达成一致。其实不少事情确实该做，但是碍于两党分裂，变成非此即彼的选择。那么两党本身要团结，更多事情才能够让美国做得更好。”枪击案的受害者特朗普的变化呢，更加令人关注。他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候一再表示说：“我已经死过一次了，过去的我已经死了。”他说原本打算呢在共和党全国大会发表激烈攻击拜登的这个精彩演讲，按照他的性格啊，但是现在呢他说他完全改写了讲稿，希望借此历史性时刻呼吁全国团结。那么我来请教王教授，您如何看特朗普的变化？我想周六发生在宾州的这个枪击案件的话，确实让很多人很惊讶。那么川普没有被打死，他到鬼门关走了一趟再回来，在很多人看起来的话，就是说
从他的追随者看起来，几乎他有一个这种超人的一个力量。那这个的话，他可能是个人觉得说他这命是捡回来的，所以有一个这种新生的一个考虑。那我觉得目前为止看他讲的这些话的话，跟拜登呼吁要全国人民要团结的话，这些都是很正面的发展。但是我要讲就是说，我还要拭目以待，看他明天这个所谓改写的讲稿到底是讲些什么。因为过去的这个经验的话，就是说两党他们竞选这个过程中间呢，除了言语比较激烈之外，还有一个现象就是把对手给妖魔化。对，那妖魔化之后的话，他就是非人了嘛。那非人的话就可以用非人的方法来对待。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礼拜六发生事情的一个原因。那我觉得如果说能够经过这次枪击事件，大家能够团结，然后好好的辩论这个公共政策的话，我觉得对美国的一般的选民来讲也是一个很好的教育。好，那么这种像成熟民主制度过渡的迹象能不能持久，这是大家最关注的问题。这个问题呢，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尤其是对经常人们说不按常理出牌的特朗普，这个评价可能更是两极。我来请教蔡先生啊，您怎么看特朗普这个转变？您觉得这是他由衷的心声呢，还是仅仅一时有感而发？现在您大概还有一分多钟的时间，简单给我们说说吧。我觉得他这次是经历了一个所谓的鬼门关。人呢、经历了这样的一个过程之后，他的心态啊应该是有很大的一个改变的。但是呢，特朗普的本性他不会有太多的改变，因为他在很多原则性的问题上啊，他不会呢做出太多的妥协或让步。这也是呢，这个他能够啊，在这个所谓的建制派的这个泥潭中啊，他能够崛起的一个重要的原因。我觉得这一点呢，也能够唤醒啊更多的美国底层人的这样的对过去的这个政治的很多的不满，这种强烈的这种愿望啊，实际上呢，在这个过程中啊是得到体现的。我们从特朗普和拜登个人如果把他推而广之，那么竞选当事人心路历程的变化会不会持久，能不能带动美国整个选举文化和政治文明向一个积极方向发展，这是很重要的啊。我们都要知道美国和其他民主国家包括台湾的这个所谓的民主乱象和政治暴力呢，是最为那些独裁国家像中国所诟病的，也最容易让独裁国家的人民对民主失去信心。那么王教授，您觉得这会在这一次枪击案会在多大程度上改变美国选举文化和政治文明呢？您有一分钟的时间，王教授。是的，我想政治是有管理众人之事，所以主要的这个候选人他们的一言跟一行的话，对于选民有很大的影响。所以如果这一次能够因为这样子一个几乎是一个危机能够产生一个变化的话，未必不是好事。那我可以了解这些中共这些集权国家对于民主国家的讥笑，就是认为说这些民主乱象和政治暴力的话，这是为什么中国那个不能够实施民主。但是不要忘记，民主虽然并不是一个完美的制度，但是它证明了说其他制度都比不上它。那么这一次这个，王教授，我再跟进一个问题啊，您觉得这一次？您如何评估这次枪击案对两位竞选对手的这个影响？他们这种就是说他们的表态不相互攻击对方会持续长久吗？我觉得最直接的就是他们了解到说在把对方给妖魔化然后动员群众的时候会有什么样很可怕的一个后果，我觉得他们会稍微谨慎一点。好的，我们今天时事大家谈讨论呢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蔡盛坤先生、王威正教授参加我们的节目，我们也感谢观众朋友们的收看和积极参与。两位嘉宾在节目中发表的都是个人观点，不代表美国之音。